为什么冰箱冷藏的剩饭又硬又难吃？以前我们把剩饭放进冷藏室，第二天拿出来一看，米粒变得硬邦邦，像小石头一样，颜色也发暗，看着就没食欲，用筷子戳都费劲，有时候一大坨粘在一起，根本分不开。要是图省事，直接加热，吃起来又干又硬，嚼在嘴里直掉渣，一点新米的香味都没有，而且怎么嚼都觉得夹生。如果拿来做蛋炒饭，更是麻烦，米粒满锅乱飞，炒不散，还会粘锅，炒出来一坨一坨的。吃进肚子以后不好消化，胃里堵得慌，有些肠胃不好的老人吃完还会犯酸水。很多朋友觉得这是没办法的事，剩饭嘛，肯定不如新饭好吃，为了节约也就忍了。但阿妹今天必须告诉您，这其实是个很大的误解，我们是把一个好东西硬生生给放坏了。而且您知道吗？剩米饭如果处理得好，它其实是一味好药，是我们控制血糖、保持身材的好帮手。科学家早就发现，经过特殊处理的剩米饭里面会产生一种神奇的东西，叫做抗性淀粉。这种东西对我们中老年人，特别是血糖偏高或想减肥的朋友，简直就是宝贝。它能让您吃饱肚子，嘴巴享福，血糖还不容易飙升。今天阿妹就要手把手教大家一套剩米饭变身术。我们不用那种老掉牙的直接塞冷藏室的方法，